娱乐焦点再来看《俗女养成记》第二季开播以来一直创下高收视率，第五集最新的预告出炉了，一次饰演陈嘉玲的谢盈萱怀孕了，另外这集还邀请到艺人洪都拉斯演出，让人期待剧情的走向到底会如何。同时也公布了最新的幕后花絮，饰演陈嘉玲阿妈的杨丽英在当中演出想起溺水离世的儿子那一段，杨丽英就特别加上了门惊锁片的桥段，不禁让观众落泪。男人是一点都不牢靠，一手抱着孩子的陈嘉玲看起来好辛苦。等等，这是幻想吗？《俗女养成记二》，陈嘉玲使用验孕棒看到两条线，难道真的怀孕了吗？就连嘉玲妈都开口问蔡永森何时要娶陈嘉玲。第五集还邀请到洪都拉斯，这间店的人客拢是恁老爸。究竟他演什么角色，令人好奇。不过第四集播出后，收视率飙出4.13好成绩，演员精湛演技受观众青睐，幕后花絮也公开。阿妹，小梅哥，这么贵啊，我鬼都看到你了。姐弟在咖啡店里帮爸爸与初恋情人配音的桥段，让观众笑翻在电视机前。不过换到嘉玲阿妈这一幕，可是夺走不少人眼泪。坐在椅子上痛哭，饰演小嘉玲阿妈的杨丽英回忆起自己溺水离世的儿子阿和，泪水宛如雨下。其中这一幕更是让眼前的观众揪心。拿起惊悚片，仿佛儿子阿和就在身旁。不过这一段可是杨丽英特别加戏演出。我也会有那小孩子的味道。全新第二季比起第一季多了更多新角色，还有故事线。第四季播出后，也看见女性在生活中坚韧的个性，让观众笑中带泪。华视新闻林依婷、黄建莹台北报道。